体育新闻，欢迎上。其中，苏茂深一人独中两元，郝海东和江峰各进一球。戚武生在赛前接受记者采访时，谈到了这支国家队队员挑选标准和今后使命等问题。95年度的国家队一个大名单，但是根据联赛和训练的水平和身体情况、伤病情况，我们在集中的时候迎接一个任务的时候，我们就相对的有的个别调整。他们现在在俱乐部的自我管理和训练水平上都提高到一个相当的档次了，因此他们对自己这个运动的生命的保养他们也很珍惜。他还说，目前这批队员年龄层次、技战术水平等各方面条件都相当不错，他们将担当中国队参加明年亚洲杯足球赛和97年世界杯足球预选赛的重任，需要他们从思想和技术等方面严格要求自己，迎合世界足球发展的潮流。这是青岛台报道的。正在参加复出后第一项比赛的塞莱斯昨天闯入加拿大网球公开赛半决赛，向人们证明他仍是难以战胜的。塞莱斯是以2-0击败本次比赛7号种子德国选手胡贝尔后进入